在通过金蝎成功反败为胜之后，叶刘熙与关内主事的羽林卫与术士家族们展开了谈判。这个时候的叶刘熙已经完全掌握了局势的主动权，关内的不少平民百姓也加入了蝎眼组织，开始向关内之地的主城黑石城发动进攻。在这样的情况下，羽林卫与术士家族们也只能被迫接受叶刘熙的提议，开始共谋关内之人的未来。而此时经过了诸多波折的叶刘熙也没了失意前征服关内之地的雄心壮志，他现在所想的全和昌东与他身边的朋友有关。为了救回自己的朋友，叶刘熙对关内的主事者们提出了三个要求。第一，叶刘熙要求术士家族中的龙家定期使用星弦之术延长昌东的性命。第二，叶刘熙要求龙之正式释放江斩，还他自由。第三，叶刘熙要求羽林卫们帮助他找到留在关内的同伴高深。按理说以叶刘熙如今的地位，完成这三件事可谓是易如反掌，但命运的遗憾之处就在于他真的一点都不受人的控制啊！以上叶刘熙提出的三个要求，除了第一个被圆满完成之外，其他两个都出现了很大的意外。首先是西出玉门中关于江斩的结局。龙之在听到叶刘熙提出的要求后，虽不情愿，但为了大局还是决定释放江斩。这个时候的江斩已经恢复了原先的记忆，而且因为之前失忆的缘故，导致他和叶刘熙并未有真正相见的机会。这个时候的龙之选择释放他，其实就是给了江斩这个再见故友的机会。但江斩却在快要见到叶刘熙之前选择了自杀，理由则是为了叶青之当初征服关内的目标。因为江斩的死导致关内主事者并未达成叶刘熙的要求，故而给了叶刘熙占下黑石城的口实。在听到江斩身死的消息时，叶刘熙便猜到了江斩这么做的原因。而在见到江斩的尸体后，叶刘熙也是十分悲痛地流下了眼泪。江斩与叶刘熙这对同甘共苦的可怜人，最终还是迎来了阴阳相隔的结局，让人唏嘘不已。其次是西出玉门中高深的结局。相较于江斩身死的结局，高深最后虽然活了下来，但他的下场并不比江斩好到哪儿去。他因为躲避龙之等人的追杀，误入黄金矿洞的金池中。为了保命，他食用了金池水中的蛇涎，渐渐变成了一个没有知觉、没有人性的蛇人。虽然暂时还保持着人的理智，但却失去了恢复自身的机会。故事的最后，叶刘熙想了一个办法，将他变成了一个皮影人。在皮影人制作完成之前，只能被迫留在关内。比起江斩、高深的悲惨结局，昌东与叶刘熙的结局无疑是书中最甜的。在一切解决完毕之后，叶刘熙马不停蹄赶到关外，与心上人昌东相聚，并在之后不久搭建了一座金山向昌东求婚。而看着这座金山的昌东也被震撼的一句话也说不出来啊！或许这就是昌东后来口中的那个无法拒绝的求婚的由来吧。西出玉门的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最后用书中很喜欢的一段话做总结：遗憾的事儿就像台阶，聪明人得蹬住它去寻找更好的前路。如果眼睛窄的只能看见这点遗憾，那这只脚也别想迈过去了。而西出玉门讲述的正是这样一个关于遗憾的故事，而所有遗憾的背后都是在告诉我们这些普通人应该如何跨过遗憾继续前行。关于西出玉门，大家还有什么想看的呀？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朋友们，我们下期再见。